拆装的第一步啊，首先我们应该把弹夹给拔下来。拔下弹夹后呢，我的习惯啊是右手这个食指直接摸到这个插销凸起，然后用力把它给摁下去。然后呢，我就直接拿这个弹匣把这个金属插销啊给撬出来，一撬它就可以出来啊。要是快的话，它会直接掉出来。好，我的这款由于金属插销它是比较松的，食指就能直接按下去。如果要是比较紧的话，建议大家拿这个弹夹的后面把它给压出来。压出来之后呢，也是再把它撬出来啊。由于我这款比较松啊，其实我是可以直接用手把它拿出来的。但是我一般为了快速啊，我就愿意把这个拿弹夹把它给撬出来。好，然后第二步呢，我们就是把这个滑套滑下来。现在它就分成两个部分，一个是握把部分，一个是上滑套部分。我其实它拆就是先拆哪部分都行啊，我就先拆这个握把部分了。拆握把部分的时候啊，首先食指要先放到扳机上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内部机构啊，把它给掰起来。掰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洞啊，它这个扳机啊是无法靠硬掰出去，是有点费劲的，所以说我们需要按下点。这就是为什么我要先把食指放到扳机上，在往上掰动的时候啊，食指顺便抠动一下。好，抠差不多的时候，快速啊把它直接就能拿出来。好，这就是它的握把部分的拆装啊。握把部分拆装之后呢，就是这个滑套部分啊。这个滑套部分怎么快速拆呢？就是首先啊，这块零件我们先把它拔出，拔完之后呢，快速啊手摸到这个弹簧啊，然后松开，手指摸弹簧，这样它就是个自然掉落状态啊。自然掉落之后呢，这三块零件啊就会自然分开啊，所以说它就是比较快速嘛。这三块零件它就可以自然分开。好，然后呢，就是这个剩下的滑套部分啊。这个火帽我们首先要进行扭动啊，边扭动边往外拔，因为大家可以看到它是这个凸起啊，当凸起正好到这个凹槽的时候，它就可以拔出啊。为了快速呢，我们应该边旋转边往外拔啊。这样只要凸起到达这个凹槽处，它自然就可以拔出啊。好，这是火帽。然后呢，就是这个枪管啊，枪管首先靠重力啊，我们下垂让它全部下来。下来之后呢，手把它下扳再往回推啊，它就可以上来啊。然后再用手把它拿出来。好，这就是这个蓝星92改教具的这个拆装啊，就拆卸啊，这是快速拆卸。然后我给大家讲它的装上的技巧啊。首先这个机构啊，其实还是滑套和这个握把部分先装哪个都行，我就先装这个握把了。好，首先这个内部机构啊与握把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这个角啊，就是这两个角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两个角与这两个角啊，先让它们两个进行对齐啊，成一个75度角，大概进行一个插入啊，斜着，可以看到啊，先让它俩对齐。好，然后我们慢慢的往下放这块啊，然后放到这儿的时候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扳机啊，它是无法进到那个洞的，所以说呢，我们需要食指啊摸住这个扳机啊，把它往里啊摁一下，然后再往下扳啊。当扳机成功进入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帅气的往下一拍啊，啪的一声啊，就很清脆，它就装里了。好，然后我们再看这个上面滑套部分啊，滑套部分就是很简单啊，按照当时拆卸一样，先把它写着放里啊，放里之后呢，就是装这个火帽啊，装这个火帽装完拧好后啊。这现在啊，其实只要草率的让这个火帽是对齐的啊，草率上对齐就行。后期我们会进行调整啊，因为这样拆装比较快嘛。然后就是这个弹簧与这个附近杆啊，装里。好，接下来就是最重要一步了啊。首先让这个位置啊，与这个孔对齐啊，让它俩先对齐。对齐之后呢，稍微对齐之后，
我们一定要把铅管摆正啊，因为当这个它是歪着的时候是没有办法进行装上的，因为大家看这有凸起，而这有洞啊，是要把它俩插在里头的，所以说一定要让它摆正。但是当我们按下的时候，它还是会歪啊，所以说在按下之前啊，大手指头先把住它啊，先把在这个位置把住了，防止它进行旋转啊，然后我们把它放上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就像刚才没有把住啊，它就会进行歪啊，所以说这把我们再来一次啊，把住，然后我们再把这块放上。好，放完之后呢，我们进行个检查啊，看到这个位置啊，我们应该对它进行检查，看到这个位置它是彻底的已经就是完全的贴合了啊，我们就可以结束这个滑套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滑套与这个枪啊，把它俩这个上下合一块儿。好，有些时候呢，这个火帽啊，由于它的这个火帽由于没有对齐啊，导致这样。很多人以为这种时候呢就是装好了，但其实我们可以看到，这条线与这条线，它们还不在一条直线上啊，而且还留了一块导轨，所以说呢，它现在就是没有装好状态啊，而且火帽它是完全出来的，但是因为我推不进去啊，是因为刚才这个火帽啊，它是没有就是彻底的装对啊，所以说我们应该大手指头放到火帽这儿，稍微进行旋转，别往里推，我们把它推到里头。好，现在呢就是火帽推里了，然后我们再装上这个插销。好，装上插销，我们再装上这个弹夹。这又是一个快速的拆装技巧啊。